大家好，我是朱医生。今天呢，我们来聊聊打呼噜的话题。打呼噜呢是日常生活中比较常见的一现象，大多数人都经历过。多数呢都是间歇性打呼噜，少部分人呢会出现严重的症状，比如说憋气、缺氧，甚至可以出现更严重的并发症猝死。不少人呢都会出现睡觉打呼噜这个现象，有些人虽然打呼噜，自己却不知道。有些人认为打呼噜是睡得香的一些表现，也有不少人被枕边的人呼噜声折磨得够呛，甚至呢不得不分房而睡。其实打呼噜呢危害是挺大的，有很多的并发症。为了健康长寿，大家应该关注它。那么什么是打呼噜呢？打呼噜是病吗？打呼噜在医学上称为打鼾，它是指在睡眠的过程当中吸入的气流因为上呼吸道狭窄冲击悬云垂发生震动而出现的鼾声。其实它跟睡得香是没有必然联系的，有时候呢它是跟睡眠姿势、身体过度疲劳这些有关系，有时候呢则是病理性的，严重时可出现呼吸暂停或者窒息的情况。简单的说，打鼾一般分为良性和恶性。良性打鼾呢一般是指间歇性的，对身体呢一般是没有影响的，多数是因为身体疲劳、饮酒、睡姿不正引起的，一般是不需要治疗的。恶性打鼾一般是持续性发作，多为病理性打鼾，常与这个慢性咽炎、鼻炎、腺样体肥大、扁桃体肥大有关。其中呢，尤其是需要警惕的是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腾气综合征，它可以导致高血压、冠心病、糖尿病和脑血管疾病等并发症，甚至出现了夜间的猝死。另一方面，因为长期缺氧，患者还会感觉越睡越累，精神萎靡，不仅呢影响工作，还可能导致车祸等意外事件的发生。所以呢，我们需要警惕打呼噜的一些伴随现象。首先呢，我们应该关注鼾声的大小，有的人打呼噜声音比较小，改变睡姿就没有了，这些是正常现象。而有些人打呼噜声音巨大，整个晚上都不怎么停歇，这个现象呢一般就值得正视了，要警惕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腾气综合征，要去医院呢作为相关的诊疗。在睡眠过程中，如果出现呼吸暂停的，我们要引起重视，因为呼吸暂停呢，它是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腾气综合征的典型症状，说明你的上呼吸道是狭窄的。呼吸暂停的时间呢，有长有短，有时能在10秒以上，1分钟左右。呼吸暂停的频率也会反复的发生，一般至少都在30次以上，有的都上百次。睡眠时呢，经常有惊醒。一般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腾气综合征患者，不但响声很大，影响别人，其实他自己的睡眠质量也不好。他们的睡眠呢，多处在浅睡眠状态，经常在睡梦中惊醒，而且呢有胸闷憋气感，主要是因为大脑缺氧被憋醒的，这也是这部分人群睡不好的原因，而且呢危害极大。还有人呢表现是白天萎靡不振，如果经常出现睡眠打呼噜的，因为长期缺氧呢可表现为白天乏力精神萎靡，明明睡了一晚上，白天还是很困，没有精神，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应该警惕。当然我们是没有办法知道自己睡着时是什么状态的，如果被告知自己打鼾，可以把睡眠的鼾声录下来再听一听。鼾声均匀连贯一般属于生理性打鼾，如果鼾声时不时的就停顿时间达10秒以上，中间出现了憋气现象，并合并日间出现精神萎靡、乏力这些情况，则应该引起重视，应该去医院进行诊疗。鼾症一般是如何治疗的呢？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腾气综合征，它的治疗方式呢包括非手术治疗方式和手术治疗方式。其中非手术治疗方式呢一般包括减肥、使用口腔矫正器、使用呼吸机等。如果经过非手术治疗无效，则需在医生的建议下进行一些手术。常用的方法是
使用鼻内窥镜微创技术治疗鼻窦炎、鼻炎、鼻甲肥大、鼻息肉、鼻人格偏曲等；使用等离子低温消融技术，消融腺样体肥大、扁桃体肥大，就是扩大咽腔，改善软腭的情况。手术的目的呢，手术呢主要是靠医生来做的。我们今天呢主要是想告诉大家，我们可以采取哪些措施来预防或者缓解打呼噜。首先需要改变呢是不良的睡姿，可以选择侧睡，避免舌根后坠阻塞气道。要避免烟酒，因为吸烟呢能引起呼吸道的症状加重，饮酒可以加重打呼噜，因为表现是肌肉松弛、夜间呼吸紊乱以及低氧血症，尤其是睡前饮大量的酒。对于肥胖者，要积极的控制饮食和减轻体重，加强运动。步行呢就是性价比最高的，如果能坚持步行，根据经验至少可以减重20%以上，打呼噜症状呢也会明显的改善。我曾经接诊过一位患者，他是一位政府机构的驾驶员，给领导开车。来就诊时候呢，体重达240多斤，非常的胖，面色灰暗，嘴唇紫干。他说呢，在开车等红灯的时候呢，经常就能睡着了，自己也意识到非常的危险，所以才来就诊。经过多导睡眠检测，显示呢是一个重度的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血氧饱和度才70多，正常人应该在95以上。因为风险太大，就是不能手术，因为这种情况麻醉一般非常非常危险，所以我建议他戴呼吸机，就是改善缺氧之症状，过一段时间再说。但是呢，他说戴过呼吸机，感觉非常的不舒服，就是难以接受。于是呢，我们建议他每天多步行，步行1万步以上。没想到3个月以后来复诊的时候，令我非常惊讶，他的体重呢减了60多斤，面部气色明显好转，复查血氧饱和度呢达到90左右。这种情况呢，就是他通过这个步行避免了手术的一个治疗。另外，打呼噜病人多有血氧含量的下降，所以呢，他常会伴有高血压、心率紊乱、血液粘稠度增高、心脏负担加重，容易出现心脑血管疾病的发生。所以呢，我们要正视血压的测量，在医生指导下按时服用的降压药，定期规范的使用降压药降压治疗。另外，在这些患者呢，睡前一般禁止服用镇静剂、安眠药，这些药物呢会加重对呼吸中枢的抑制，引发打呼噜加重。早期打呼噜的患者呢，可以选配止鼾器改善症状。临床常用的有齿距类止鼾器和唇夹型止鼾器，可以在夜间睡眠的时候呢来佩戴，从而呢改变舌根和下颌的位置，减轻打鼾憋气以及防止其发生。它的成功率呢依个人而异，很大程度上依靠个人的咽喉和牙齿的解剖，且通常不能用于没有牙齿的病人。除了这些之外呢，呼吸机作为一个非手术的方式它是应用非常广的，也是一个非常有效的一个治疗方法。它主要适用于重症的鼾症患者、年老体弱者以及呢为手术期治疗的患者。另外呢，我们要积极的治疗原发病，保持上呼吸道通畅。对于伴有鼻窦炎、鼻息肉、鼻人格偏曲这些鼻部结构异常的呢，我们必须进行手术，进行扩容，才是首选的治疗方法。如果同时伴有扁桃体肥大、软腭松弛等咽腔狭窄的病变，也可以进行恶补这个咽腔扩大，来改善缺氧的症状。所以呢，我们应该正视打呼噜现象，及早干预，才会呢更健康。好，谢谢大家。